是就是1999年从国内跑来到美国。因为两年前的这个偶然的机会呢，我就开始接触到 software development business opportunity， 然后呢也是给大家做一些数字方面的规划呀，然后这个家庭理财方面的这些规划，那么收入计划呀什么的哈。非常好的问题哈，很基本的问题。这么讲呢，就是大家都知道美国是一个移民的国家，对吧？那么除了美国公民之外，还有很许许多多的这个外国人啊，就是我们的非移民，拿的是各种各样的 non-immigration 这种签证哈。在这个国家真的是很多。那么从报税的角度讲呢，就是说 IRS 国税局呢，他把所有在美国的人有收入的哈，有可能要报税的人呢，他分成两大类，一类呢就是叫 resident， 另一类呢叫 non-resident， 就从这两个角度啊分成两组来报税。那么这两组呢，他就是说报税他的规定当然是不一样的，首先他用的表格都不一样，对吧？ resident 他用的是1040表， non-resident 用的是1040NR non-resident， OK， 所以这个区别先要搞清楚。那么可以就是顾名思义吧，大家可以想象所有的美国的公民还有绿卡的持有者肯定都是属于这个 resident 这一类的哈。那其他的这些 non-immigration 的这种 non-immigrant 这种 visa 的 holder 呢，属于哪一类呢？具体问题是要具体分析的。就是因为它国税局有一个叫183天的 rule， 就是你 pass 这个 test 的话，你可能就会成为 resident， 否则的话你就是 non-resident。 那这个 rule 是什么意思呢？它其实就叫 substantialpresence test， 就是看你在美国待的时间是不是有183天。那它具体来讲就是说是你当年，比如说你是19年报税，那么要看你19年在美国待了多少天， total 多少天要 count， 然后你头一年18年你的所有在美国待的日子的1/3要 count， 然后17年的1/6要 count， 而同时呢你还要 make sure 你19年在美国要待满了30天。那这样的话你如果属于加起来有183天的话，你就是可能就会被列为 resident， 即便你的 visa 是 non-immigrant visa， OK。 所以说那么这些呢，像我们中国的中国朋友来讲，就是 F1 啊 J1 啊等等，包括 Q1 啊，包括 H1B 啊，都要看一下你是不是符合这个 substantial test substantial presence test， OK。 所以 make sure 你先知道你交税要报哪个表，这个不能搞错，对吧？这是最基本的一步哈。那么就是说对于所有的人来讲，如果在美国是有收入的，你挣了钱了，你收到了 income 呀 whatever 哈，你都会考虑到我是不是要报税。但是这里就有一个，就是大家会问说我多少额度哈，我挣了多少的收入我需要报税。那它一般来讲就是你如果是 individual 的报的话，是在12200以下哈，你的国税局是不要求你报的。那么如果是夫妻联合报税，24400以下呢，也是不要求你报的。但是我们呢，比如说我是 CPA 呢，我会鼓励大家尽量的还是去报，不管怎么样去报一下。为什么呢？两个原因吧。一个呢，就是说你的这个报税其实是什么意思呢？是个 reconciliation， 就是说你等于说你来算一下，我去年19年我到底应该要交多少税，然后你这个数字呢，你要跟你在19年你已经被你的雇主withhold 的那个 amount 呢来比一下，他把你的有些 withhold tax 或者说你自己 estimated tax， 你自己预计的哈，每个季度报这些税不税，尤其是 self-employed 的那些人自己打工的哈，那么你要比较一下，你看你是到底是欠国税局的税，还是你可以拿回来 refund， 对吧？这个工作是要做，有时候就是说你不报，但你有 refund 你是拿不回来的， OK。 然后另外一点就是很重要的是对我们的 non-immigrant 这个 visa 的 holder， 比如说中国人的 F1 啊 H1 啊等等哈，可能下一步会想着说我要拿绿卡，对吧？那么你最好呢每年都报个税，因为你报税了以后呢，从这个移民局的角度讲，他就说你是一个蛮有这个公民意识的哈，爱守法，这个遵守我们这个国家的这种规定啊什么的，所以他会加分的，知道吧？你不报的话可能会不一定说会一定会有麻烦，但是就是说 why not right？